Hello，大家好，我是泽平，好，又回到我们秒明大战争时间啦。那我们今天要介绍的关卡，就是我们昨天说要介绍的我们丝丝年年大晋级哦。那基本上这个丝丝年年大晋级的活动开始，就是打我们鼻涕虫的关卡啦。那还可以入手我们这个鼻涕虫与猫，那基本上他们都长得还蛮够注意的啦。所以大家如果想要这个角色的话，就来打一下我们的关卡咯。那过关的话，就有机会获得我们的招福转蛋券哦。那招福转蛋券之前泽平也跟大家讲过，就是可以转一些道具，还有转一些XP经验值，或是转一些小小猫出来的东西。那我们小小猫除了它可以打我们四星关卡以外啊，其实它只要提升等级，还有我们一些稀有猫猫，或是机稀有猫猫，或是一般的 ES 猫猫，只要把它们提升等级的话呢，都会影响到我们等级排行啦。就是你只要把它升起来升等级，那我们的等级排行就会上升。那等级排行上升，只除了我们可以领我们就是各个阶段的回复体力以外呢，那其实每一个阶段每一个分数的时候，它都会加送你一些东西，比如说还可以把超级稀有的角色给升到比较高级的那种条件哦、喔，所以很多人都会问说，哎，我的猫咪什么时候才可以升到比较高级？还有我的猫咪什么时候才可以就是比较厉害之类的？其实很多条件都是因为要把我们的那个等级排行榜提高才会开起来的、哦。那其实就是等级排行榜提高，不是代表你就是你玩得很厉害或什么样才会把它提高。其实你就是要升一些比较小的猫猫，比如说我们家小猫就是一个很好的选择、哦。所以打我们这次的那个活动，也就是我们的这个哎丝丝年年大晋级，我们的鼻涕虫关卡呢，也是可以取得我们招福转蛋券的。那可以利用这个时候来刷一些招福转蛋券。来转一下我们小小猫，或者转一下我们的道具，或者XP都是很不错的哦。好，那我们就来看一下丝丝年年大晋级里面长什么样子吧。那这个关卡的话呢，不是积分制关卡，所以我们就随便找一个队伍来玩玩看好了。这边的话，我们就用这一队好了，不知道这队什么来头，好不好？我们就直接带上场了。那我们来看一下第一关风雨无阻大竞赛里面长什么样子吧。Let's go。那这个鼻涕虫关卡的话，我不知道是不是以前就才开过啦，那泽平是第一次打这个关卡，所以以前是没有什么印象啦。那这边的话呢，其实我也不知道这个鼻涕虫到底是从哪里由来的、喔。那这个塔看起来好像是赛马门的感觉吧。OK， 第一只我们的鼻涕虫红色第一号出现了啊，这个应该是红色第三号，好不好？那基本上这个红色的话，应该就属于我们的红色敌人吧。然后哎、欸、真的很 NQ 很可爱、欸。我觉得这一次的活动这个四十年大晋级真的看他那呆瓜脸也是蛮可爱的，那这边的话，我们的钓鱼猫，也就是我们漂流猫，直接钓一只大鱼，就直接把我们这个红色三号给解决了。那这边的话，好像就只有出我们红色三号，就不会再出什么其他敌人，所以这边就顺利也把我们的风雨无阻大竞赛给解决喽。好，再来是我们第二关透明胶伞争夺杯哦，来看一下这关是什么。那前一关的话是我们红色三号了，那一只的话应该是红色敌人，那我们就看一下。那这边的话呢，场地已经开始变有下雨的感觉，那这边红色三号也出来了。那红色三号的话，其实用我们三阶的漂流猫好像一下就可以直接把三号给解决了，所以这个三号应该是不太会很恐怖的感觉哦。那这边的话，其实我不知道，每次看到他攻击我就想要笑，你知道吗？那太能 Q 了吧 ？OK， 我们这边攻塔之后呢，不知道会出现什么敌人喽。哦，这边黑色二号也出现了。哎、欸，我觉得太好笑了，抖动的那个曲度很奇怪，让我联想到某种东西，好不好？那这边的话，黑色的二号应该就是我们黑色敌人，好不好？那他的移动速度基本上是比我们红色三号还快的啦。那他基本上他的伸缩自如的自己的身体的话，应该也是比红色还要快。OK， 那我们这边的话，顺利的取得我们一只招福转蛋券哦。好的，再来是我们的第三关雨时多雨锦标赛哦。那基本上前面的话就有看到我们的黑色二号跟红色三号啦，所以就是红色敌人跟黑色敌人的差别哦。那黑色敌人的话，基本上比我们那个红色敌人。红色三号还走的还蛮快的、哦，那其实这几只我觉得他们移动的速度其实都还蛮快的。那红色三号的话，我们就用我们漂流猫来把它 KO， 应该就没问题了。那这边的话，我觉得碰塔之后呢，应该哇，更多的红色三号出现了。那我们这边的话，漂流猫一只就可以抵挡住它的攻击哦。那我觉得碰塔之后应该又会再出现我们黑色的，哎，二号直接出来了，居然是没有碰塔。那基本上二号的攻击速度是比较快一点点啦。那这边的话，漂流猫打他一下，还是没办法把他打死。哎、欸，这个画面有点恶心，不过又有点好笑，你知道吗？这边碰塔之后是出现我们天使一号啊，那天使一号感觉他的攻击是蓄力比较长，那就是攻击的力道也比较大。那这边好像被他打到，还有几率会缓速，是不是？还是被我们黑色打到？那这边天使到一号的攻击会让我们的角色缓速，有几率让我们角色缓速。那基本上他也是蛮硬的。那这边的话，这关卡我们的雨时多雨锦标赛，除了我们的那个黑色二号啊，跟我们红色三号，还会出现我们的天使一号了，所以大家可以特别小心一点点。好的，再。
再来是我们的欢乐湿透天堂杯哦，所以从第二关开始就一直下雨了。好，那前面看到我们天使一号之后，那不知道接下来还会看到几号的那个软泥小怪物了，看一下里面长什么样子嘛。那其实这个叫什么叫阔鱼吗？还是叫嫩 Q 什么 Q 弹哦？算就叫它嫩 Q Q 弹怪好了，好不好？我们就最爱帮怪物取名字。好，那我们这边的话呢，一样，其实这个关卡，哎呦，居然是没有下雨的，所以是欢乐湿透杯，就是地板湿湿的感觉。那前面看到我们那个红色三号跟天使一号跟我们黑色二号，那哇，那这一字出来，那中间还夹了一只树懒，哎，那只树懒也太夸张了，你明明就不是他们一族的啊，为什么可以跟他们混得这么熟啊？莫名其妙，好不好？那这边的话，黑色二号果然是走最快的。那这边的话，天使一号感觉是移动比较慢，不过它的蓄力攻也是有机会让我们造成缓速效果的。那红色三号的话，基本上就是算是一般的小敌人的那种感觉。那这关的话，我觉得最麻烦的就是我们后面那只树懒啊，所以这关的话，建议大家可以带一只远距角色，比如说我们美女神或是骇客猫都不错哦。好的，那我们这边的话，树懒快要接近我们了，那我们就是尽可能就先把一些他的那个嫩 Q 小怪物给解决，应该就是拿一波经济之后呢，再叫我们美女神出来应该就不错哦。那这边的话，其实大魔王我觉得应该就是这只树懒啦，其实树懒真的是还蛮讨厌的啊，蛮讨厌一只怪物哦。那这边的话呢，我们的天使一号还是有几率让我们角色缓速哦，就是让我们角色缓速没办法走得这么快，不过他的坦度也是蛮强的啦。那比起我们前面的黑色二号跟我们红色三号，他算是一只比较坦的一只嫩 Q 小怪物哦。OK， 那这边的话呢，我觉得接下来就没有出什么任何奇葩的敌人了，所以我们也没有什么经济。不过这边直接利用我们的美魔猫加上我们强猫跟诺诺，直接把我们的树懒给 K 掉了、哦。那这边准备碰塔之后，不知道碰塔还会出现什么奇妙的敌人，希望是不会再出现什么奇妙的敌人，不然应该会很恐怖哦。这边顺利把我们的树懒解决，还有把我们天使一号解决之后呢，感觉应该是可以顺利的把这关给打掉哦。好的，没问题。那这边的话，直接取得我们这关的胜利哦。好，再来是我们的纯种鼻涕虫纪念哦，来看一下里面长什么样子吧。那这边的话，纯种鼻涕虫感觉应该就是另外一只鼻涕虫要出来啊。对啦，鼻涕虫啦，不是嫩 Q 小怪物啦，我终于知道他们叫什么。那这关的话也是全部都一涌而出，我们的一号、二号、三号都出来，那还夹带了我们小松鼠。那小松鼠应该就是让我们来增加经济的。那我们这边的话呢，就先把一些强猫叫出来哦，那先抵挡一下我们的那个鼻涕虫的攻势哦。哎，突然之间想起来他们叫什么名字啊？叫鼻涕虫啊，不是阔鱼啦，也不是什么嫩 Q 小怪物，他们就叫鼻涕虫哦。OK， 那我们这边的话呢，先用我们的大狂乱强猫先去前面挡一下阵线，然后利用我们一些经济，先叫我们的美女神出来，应该会不错哦。好，这边叫出我们美女神之后呢，就赶快出现我们的盾牌阵型啦。那后面的话又补充了更多的红色三号跟 A 色二号了。那基本上天使一号感觉就是只有出一只啊，所以应该还不用那么紧张哦。那这边的话，我们就不断的帮我们的美女神来制造一些攻击的空间哦。OK， 这边美女神一射之后呢，应该是直接把我们一拖拉苦的那个红色三号给解决。那这边有钱之后呢，我们就先叫一只零号机坦克出来哦。的话呢，其实关卡来说不会说太难啦、啊，那其实就是还蛮闹的一个关卡。其实它的小鼻涕虫都还蛮可爱的，所以其实真的还蛮赏心悦目的啦。那其实前面那一关我觉得树懒感觉比较危险，不过其实用我们的一些猫猫打过去，感觉也不会那么的硬哦，所以是还蛮简单就可以通过了。那这边碰塔之后呢，就不知道会发生什么事情了，希望不要出现什么太恐怖的东西出现了。好，那这边的话呢，一拖拉苦的鼻涕虫再加上我们一只天使马哦，所以这关的话，从前面那个关卡开始来看的话，其实这几个关卡应该就是要带一些远距攻击角色会比较好一点。其实我觉得任何关卡其实带我们远距攻击角都会还蛮好通关的啦。那这边的话呢，就用我们的美女神来打我们这只天使马哦。那其实马的攻击还是很恐怖，一直在那边一直咬，一直咬，一直咬哦。那加上我们这边的那个鼻涕虫的话呢，不断的往我们这边打过来的话，其实是非常麻烦的哦。那这边的话，鼻涕虫越来越多，越来越多。而且这只不止只有天使一号一只而已哦，这边大概是天使一号差不多两只吧。那不断的在出我们的红色三号跟我们的黑色二号哦。那这边的话其实还是还好，我们就继续把我们阵线稳住，然后利用我们的那个远距离猫猫来做一些输出就好了。这边派一只三阶哈哈姆特出来打一些大攻势好了，把他们赶快打死之后呢，应该就可以打出更多的优势了。这边的话可以用我们哈哈姆特清掉更多的鼻涕虫之后呢，也顺利清掉我们的天使马了。那这边的话应该是可以直接碰塔了。喂，刚刚好像把天使马清掉了，可是好像又出现一只新的天使马，还是我看错了呢？不过这边的话，直接把他们打到后面去，然后利用我们哈哈姆特来一波强行推塔哦。
那这边的话，我们就把这个关卡都打完了，所以基本上这个鼻涕虫的关卡应该是有五关哦。那基本上每一关都有机会可以获得我们的招福转蛋券啦。那我们这边打完我们的那个思思年年大晋级之后呢，就可以在我们招福转蛋这边抽一些转蛋券啦。那基本上还蛮建议大家可以刷一些招福转蛋券来抽一下我们这个招福转蛋哦，因为基本上抽到我们小小猫越来越多的话，其实对于我们之后要攻略四星关卡，就是只能用 ES 猫猫跟我们稀有猫猫的关卡来说的话，那小小猫已经是一个蛮好的一个队友的形态哦。那这边的话也可以取得我们的这些道具啊，战斗道具跟我们的经验值，所以是还蛮建议大家可以抽一下咯。那我们就来抽一下吧。好的，那我们今天介绍的就是我们思思年年大晋级鼻涕虫的关卡啦。那基本上其实就是有分我们三种属性的鼻涕虫啦，就是我们天使属性跟我们黑属性跟我们红色属性的鼻涕虫。那其实里面还有天使马跟我们的树懒哦，所以大家通关关卡的时候呢，要比较小心一点点。那基本上这些关卡都可以取得我们招福转蛋券哦。所以其实如果你发现你体力不知道花到哪里的话呢，建议大家也可以打一下我们思思年年大晋级来取得我们招福转蛋券，来转一些招福转蛋喽。好的，那如果你对这些关卡还有一些问题，或是有一些比较好的攻略方法，或是一些比较安全的打法的话呢，都欢迎在以下留言分享给哲平，或是分享给其他需要帮助的小辣椒们喽。那如果喜欢这部影片的话，可以帮我点喜欢；如果喜欢哲平频道的话，可能 ID 哦，那小小铃铛就不会错过哲平的影片啦。那我是哲平，我们下一部影片再见喽，大家拜拜啦。